各位参加 Tech in Asia City Chapters 台湾论坛的朋友们，大家好。首先呢，非常高兴主办单位能够用这样子的方式，让我用远距预录的方式来参加这一次的活动。相信大家可能知道，我目前在行政院里面的工作之一就是社会创新 （Social Innovation）。社会创新的意思，其实呢，就是当一个新的技术、一个新的思想出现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能够让它来改变社会里面各个不同的人、不同团体中间互相组织的方式？如果可以的话，本来看起来很难解的一些社会问题、一些结构性的问题，忽然之间就可以用创新的方式把它解决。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之前当一个新技术出现的时候，常常大家想到的是产业创新，但是呢，我们当专注在公民社会的社会创新上的时候，像区块链这样子技术的每一次发展，就可以让社会的关系去做进一步的演进，来解决社会问题。举实际的例子来讲，很多在公益做捐款的朋友们，按照之前的一些调查都显示，很多人会担心说他的善款的这个流向是不是明确，这个责信做的是不是很好，或者说是不是真的能够传达到这些需要帮助的人的手上。很多人在捐钱之前是因为这个因素，所以呢会有一些疑虑，会稍微想一下。那目前呢，就有朋友们运用区块链的技术，因为它是一个分散式的账本，任何人都可以去自己进行一个稽查，也不用怕网站倒掉。这样子的情况下，我们就可以让需要帮助的人跟愿意捐助的人在中间建立更透明的一个责信的制度，这样子就可以创造双赢。所以说我想这样子的论坛能够继续去把区块链的技术以及旁边的各种分散式的相关的技术去进行讨论、进行开发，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因为只有这样子，我们才能把它跟我们实际社会上面需要解决的问题加以对齐，而且在解决之后，也不是只解决台湾自己的问题，因为区块链是无国界的，我们这样子的解决方法也可以取在亚洲甚至全世界，在碰到类似的社会问题的朋友们也可以用这样子的创新方法加以解决。那最后呢，我想预祝这个论坛圆满顺利，大家今天在这边的贡献都不是只是台湾一时一地的，而是就像区块链这个技术的发明一样，它是分散式、是多中心、去中心化的，它是可以让整个人类的文明一起去想一个共同的未来。谢谢。